自从2007年4月19日以廉洁壹基金计划在北京正式启动后，以廉洁也是将越来越多的时间和精力放在壹基金这项慈善事业中。今日以壹基金为名的公益研究院在北京师范大学成立。我记得2006年的12月14号，在一部电影的首映礼上，我颤颤悠悠地讲出我的梦想，只有一个人。但今天，全世界认同我们是同一个人类，同一个世界，在同一个地球里，每个人都要做一点责任。这样的人数以千万计。北京师范大学壹基金公益研究院是国内首家由公益组织与大学联合成立的专门从事公益理论研究、公益人才培养以及公益政策咨询服务的系统化公益研究机构，旨在于提升我国公益事业的专业水平，促进公益事业健康转型和持续发展。用李连杰的话来说，就是要打造公益人才的黄埔军校。创立公益研究院，在我的一开始2006年、2005年还没有死的时候，我就想，因为一个公益从中国这样一个经济腾飞的大国逐渐显得爱心奉献社会，但是如何可以演变到因为媒体、因为企业家、因为学术的老师们共同的参与，使得中国的公益实现更加专业、透明、可持续的发展，把从点点只是爱心提升到每一个公民应尽的责任。那当然，我也梦想这个研究院成立之后，不仅仅要培养未来中国的公益人才，我很希望那些企业家们能够共同的去承担一些非洲的、中东的所有落后发展中的那些国家，包括印度、包括柬埔寨，能够有专业的人才到北师大壹基金公益研究院来学习。我们要承担一些人类的责任、国际的责任，所以梦想很多，未来还有梦想。但是光是一个没有小学毕业文凭的李连杰站在这里是不够的，我心中这些哥哥姐姐们、弟弟妹妹们，我们在创立一个什么，在我的心中是公益的黄埔，为未来的几代人创造更加专业的一个平台，更加持续发展的平台，我们承担着这个历史的责任。同样，李连杰本人也是希望通过这样一个专门的公益研究机构来实现自己的伟大公益梦想。那么一个印度的学者，是一个哲学家，他说，连杰，你的这个理念如果在未来20-30年里可以影响到10%的人类，那就是对人类的一个最大的贡献，也是你所拥有的这个你所在的这个民族对世界一个非常大的贡献。所以我想，中国13亿人、67亿人类，有没有可能影响到每一个人是很难，但是6亿7就是人类的10%。我不知道在我有限的生命里可不可以看到，但是这样的公益研究院的成立，我相信，我希望，也许20年，也许50年，也许100年，终有一天，华夏的儿女会有10%去承担世界的责任。自壹基金成立起，几乎在国内外所有的重大自然灾害中都能听到壹基金的名字，都能见到李连杰的身影。而从事越来越多的公益事业后，李连杰对于自己的公益目的也越来越清晰。因为我从来在我心中不敢忘记第一代的那些老的革命家，在我心中的爷爷奶奶们，说小子，长大了做点事儿，为老百姓做点实事，这句话我从来没忘记。我一定用我的生命去努力做点实事。谢谢所有的家人，我不用官称称呼你们，在我的心中你们是我最尊敬的家人。谢谢。搜狐娱乐播报，北京独家采集。